正在笼罩北台湾上空了，也就是说，现在开始整个狂风暴雨才会越来越明显。目前我们所在位置呢，在基隆的外木山海边这边已经开始飘起了间歇性的阵雨。那现在可以看到呢，画面上这个是整个在沿岸的这个长浪所一波一波拍打上岸。目前观测到整个浪高已经有4到5米的一个浪高了。那气象署也说了，预测在今天整个浪会可能上看10米，因为目前呢，整个台美台风它的这个暴风圈已经在凌晨已经接触到台湾陆地了。那接下来在中心登陆的这段时间之间呢，其实它的风雨会越来越明显，整个北台湾都要严防。那除了这个浪之外呢，还要看到风，在今天呢，北部跟东北部的沿海空旷地区都有可能会出现11级到13级的一个强阵风哦。那另外呢，雨势的部分呢，虽然在今天早上，在清晨的6点多的时候呢，其实雨还不是非常的明显，不过呢，会随着台风的接近跟它的暴风圈，会让雨更多哦。那目前的气象署也发布了豪雨特报，在8个县市，尤其是全台的山区，都要来严防超大豪雨的一个发生哦。那目前基隆这边呢，其实天色是越来越暗，刚刚呢还一度有阳光露脸的。不过随着整个暴风圈的云系一直往台湾来靠近笼罩之后呢，其实整个天色暗了下来，也看不到阳光了。虽然呢，在刚刚来的路上呢，有一些早餐店或超商还是有营业的，不过路上的人车是明显减少很多。还是要提醒，如果要趁上午这段空档，赶快去做一些民生物资的补给，还有时间，但一定要赶快做好防疫准备，因为台风真的已经在靠近台湾，风雨也会越来越强。再把时间换给棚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